这几天豪大雨不断，新北市副市长谢正达在今天就来到五股区公所视察防汛准备工作以及灾难收容演练。同时指示相关单位要就防汛事宜做好万全准备，同时加强民众的防灾观念，将天然灾害造成的损害降到最低。因应梅雨及台风季节，新北市副市长谢正达率领水利局、消防局等局处前往五股区公所视察防汛准备工作及灾难收容演练。谢正达指出，减灾防灾重于救灾，除各单位要共同合作，也应加强民众防灾概念。事先能够有一些预防的一个机制，发生灾害的时候，我们的所有的避难场所都能够准备好，让新北市民能够在发生灾害的时候有一个暂时休息的一个地方、安置的地方。演练情况，五股发生大雨造成灾害，指挥官成立灾害中心后，里长广播通知里民立即疏散至收容所，接着由相关单位进行居民疏散避难作业，期盼透过实兵演练提升整体灾害防救能力。这次演练的过程非常的顺利，可见的区公所跟各方面的配合志工人员，还有一些同仁们，我想都发挥了很多的一个功能。我们希望我们的汛期能够保障大家的安全。谢正达副市长指示各单位就防汛事宜做好万全准备，并携手合作，同时加强民众防灾概念，将天然灾害造成的损害降到最低。演习完毕，副市长对于这次各项演习项目所有人员动作相当纯熟且规划周全，也给予所有演练单位肯定。记者胡宇轩五股采访报道。